阿正，你要照顾弟弟哈，好不好？走。弟弟。大卡车。吃，弟弟好不好吃啊？好吃。好吃哦，好吃，好吃。不要推弟弟！大风大！弟弟爬过来，爬过来！你看哥哥又爬过来了。爬我！你怎么不爬了呢？不要爬。来，弟弟来。你不要挤，它会掉下去。